Hello， 大家好，欢迎来收听我们今天的生活好自在，我是品珍，在我旁边的这一位呢是大家的好朋友薛老师，薛老师你好。主持人、听众朋友大家好，非常开心今天能够再一次有这个机会跟大家分享我们这个关于健康方面有关的讯息哈。薛老师，我问你你昨天睡得好吗？薛老师有一个最大的本事就是每天都睡得非常好。你这种人真的会让你知道你讲出来的时候，很多人都说我是异类。不是气死了！你这光是用讲这个话的态度跟这个语气你知道你会惹恼很多的人我这个我已经经历过了，真的是很多人很恨我。他说：“为什么你可以睡得这么好睡？”我说：“我不晓得，我从小就这样子。”你知道像，我只要头粘到枕头上，大概就昏倒了。薛老师，你这真的不容易，因为呢，光是像我自己也会平常练瑜伽，连我们瑜伽老师是不是已经很修身养性了？他们会常常在灵性上面，对不对？然后做一些很好的一个修养，这样子，他都会在上课前先问大家：“你昨天睡得好吗？”然后呢，我也是跟徐老师一样，有时候就会这样看状况啦，有时候好的时候不好嘛，然后就会说：“哇。”我觉得能够睡得好一觉到天亮的朋友都是被深深祝福的所以薛老师你是被深深祝福的你知道多少人包含连瑜伽老师都说他一个晚上最起码要起来3-4次，真的是因为呢常常这样反反复复的嘛，然后再加上呢，其实薛老师你知道吗，现在有很多的这个我看到最新的一本书，大概是在去年年底，也就2021的12月底的时候刚上市的。它那里面呢是一个美国的医学专家的研究，他说现在呢全世界的流行疾病，很多人都会想说是 COVID-19， 对，但其实不是。全球的流行疾病的第一名叫做睡眠缺乏，也就是你有睡眠障碍的人没错。所以徐老师，那你刚刚这样子一讲的时候，你知道得罪了全世界的人。当然我真的不是故意的啦，不过确实刚才主持人讲到这个关键点我们确实在房间也非常听到非常非常多我们的亲朋好友，每一个人几乎都有这个问题困扰，是然后真的就像是一夜好多次爬起来然后没办法入眠，对，这真的是一件非常非常痛苦的事情。徐老师你知道吗，很多人说当你呢在睡眠不足的时候，为什么那本书呢它会引起我的注意，因为呢我有的时候睡得好，有的时候我跟你讲真的睡得不好，有的时候你早上想不起来的事情，在你那边翻来翻去煎鱼的时候你就想起来了东西找不到的时候呢，也是要在这个时候你就找得到了，可是很痛苦所以呢他的这本书里面呢，这个美国的医学研究他就说到了，如果呢你呢睡不好的话，你很有可能会有免疫系统失调，感染病毒的机会会更高。另外你知道有一些人就说到，就是呢，如果呢你连续16个小时你都没有睡好，对，你没有睡好的那个状态呢，几乎会比你喝酒在开车那个酒驾，对，比你酒驾还可怕。你的精神注意力不集中的那个状态是更危险的。所以呢，其实像现在好多就在讲说，你到底要如何能够睡得好。那甚至呢，你再睡不好的话，你全身的细胞会比正常人能够抗癌的细胞少1半所以其实睡不好这件事情已经不是说怎么办呢，我就是睡不好就这样而已，不是，它其实真的是影响到你全身。没错。那其实睡不好的这件事情现在也有非常多的方法啦，很多人就说不然我睡前点精油啦，但结果呢那个精油的那个机器的声音就会让他另外一种困扰，对，就会让他睡不着。为什么我会有这个经验呢？因为这个方法我也用了就是点那个薰衣草精油，然后呢我还是用那种不是有水氧机的它不会喷烟出，它是直接纯精油。但是不管怎样，那个马达声就让它是个机器，它马达声是很低频的那种这样我都会听到。
就睡不着了。然后呢，再来呢，就是呢，你会发现有没有枕头？对，好，很多人说啊，枕头要换哈。那我相信也有很多人，应该连什么床单呐，哈，都已经买了上万块的，而且你要买浅色，不能买深色的哦，哈，要买浅色的哈。然后再来呢，就是现在很多的这个科技产品也会呢来帮忙你，能够让你能够好好的睡觉。所以呢，其实睡觉这件事情呢，已经变成了很多人很焦虑的事。再讲个很好笑的哈，就是如果你有带 Apple Watch， 你是苹果迷的话，你那个连那个 Apple Watch 上面它都会提醒你，你预定在半小时你要睡了，所以现在它就不让你用手机，对，然后呢也不让你用你的3C 产品，因为研究报告也说，你睡前还在那边滑手机的，你就会睡不好，更不容易睡。对，那人就是这样嘛哈。像我最近也常发现我爸，他在半夜2、3点的时候，他就会突然传一个他在 LINE 上面看到好笑的事情，我就知道说啊，这家伙。但重点是我会知道你这家伙的时候，表示我也还没睡着。好，那所以你就会发现他可能睡一睡，然后就起来，对不对？然后呢，他也不会就忙，因为现在很冷嘛，所以他就窝着这样子。然后呢，好，你就会发现呢，就是说，他就起来传一个讯息，然后传一个他觉得看到很有趣的东西，这样。所以人就是这样，你没有办法一觉到天亮。对，那我觉得这都还好，如果你躺着能够继续睡着的话，都还算好。有一些人不是哦，他是呢一直躺在床上数羊哦，那个也还好，他就一直等。我有个空姐朋友，他说呢，他是怎么样，你知道吗？他说他从助眠药开始吃。助眠的，就是比如说什么色氨酸，对，可以吃。再来褪黑激素，调整时差的，因为常常他之前疫情还没有的时候，他就常常在飞来飞去，对。那你时差一定要调，那你这样调，你就吃褪黑激素。本来从1颗吃2颗哈，这样子，那也是觉得也没有太大的效果。然后后来他就转到地勤，然后又碰到疫情的关系，哈，2个地勤跟疫情，所以呢，他还去那个门诊。睡眠门诊去做他那个脑波还是睡眠波哈的这个侦测，他本来以为他做地勤之后状况会好，对，结果也没有他就真的会这样眼睁睁的这样想说 OK 好，我今天心满意足的准备要睡了，应该没有问题了吧？你知道睡觉的心理压力这么大是，然后呢他就躺着这样，然后呢就开始眼睛闭起来。然后想说先调整呼吸，然后他还跟他就看到小朋友的书嘛，小朋友的书呢就会告诉你说，小朋友怎么样能够睡得好，先跟你的脚说晚安，从脚趾头开始，一直到你的手，到你的肚子，到你的心哈，对不对哈？这种都是一种很心灵上面的方法，让你能够舒缓。然后就这样全部数过一次之后，他跟我讲过一个最绝的方法，我要跟他分享。他说呢，你为了要避免你胡思乱想，所以呢，你眼睛闭起来的时候，你要微微的让你的眼球往上掉，就像你在翻白眼这样子哦，这样子，然后眼睛闭着，然后眼睛微微的往上掉，这样呢，它会抑制你不要胡思乱想。我还真的试过，因为毕竟他是我朋友，所以呢，我就很认真的就这样。试了，我发现这个方法蛮有效的。有效？对，有效，但是也是要在你有点累的状态。然后呢，你的舌头要顶住你的上颚，就是你的牙齿的后面这样。然后呢，呼吸就会变得比较沉一点点。啊，然后这个时候你要确保你旁边那个没有先打呼，或者你旁边没有任何的噪音。好，这个方法我分享给大家，我觉得是还算有效。或者你是一个真的很容易就是思绪会很飞的那一种，你会想很多事情的人，你有时候要让自己冷静的时候，你就眼睛闭起来。人家说闭目养神嘛，胜过你直接睡觉，对不对？没关系，你闭目养神的时候，你记得眼球稍微让它往上，会好很多。是真的是这样子，没有错。好，那到目前为止这个方法我先分享给大家，休息一下下，再来告诉你那种这些方法都做了之后，结果还是睡不着的人，那有多痛苦哈！休息一下，马上回来。刚才讲到了我的这个空姐朋友，然后他就说呢，他用这样子的方法，然后呢，但你知道吗？
可怕的地方是他用了这些方法完之后，我觉得有效了嘛，对不对？哈，但他更严重，他呢就是呢色氨酸、褪黑激素也吃了，然后呢跟他全身上下的细胞跟器官都说完了晚安哈，这个胜过数羊这个方法，我说实在话。然后再来呢，他呢也那个就是用这个眼睛往上哈，人眼睛要闭起来哦，不是叫你眼睛睁开翻白眼，不是哦哈，是你眼睛要闭起来，然后呢让眼睛稍微往上，然后顶着上颚。他这些全部都做完了之后，他发现天也快要亮了。而且其实我说实在话哈，有非常多的朋友，我相信一定都很珍惜这种晚上全家人都睡了，只有你还醒着的时间。特别有的时候我们都还会用来追剧，好，男女都一样。那或者就是你们家还有很小的小朋友的这种，你都会觉得哦，终于把他们都弄睡了。然后呢，女生呢就会开始敷脸啊、追剧啊，或者是有的时候还跟老公吃宵夜啦，什么等等的之类的啦。所以呢，你就会发现说，你越晚的时候，其实你精神状态开始有越来越嗨的那个状况了。现代人普遍坦白说都有类似这样子的问题。对，因为白天可能是因为压力或者是各方面的一个东西到了晚上的时候，你就发现到越晚的精神状态越好。对，然后越来越带劲。很多人说我的思绪在这个时候是最清楚的。那我说越是讲这样的朋友，那越可怕。那到第二天就完蛋了。是。那我也常说，我刚才其实我跟主持人分享，其实我算是运气很好。对。可是我也有睡不好的时候。我唯一睡不好的就是因为我的打呼声被我太太说把我太太搞到睡不着的时候，我太太把我吓醒的时候，那种其实我后来发现到真的很痛苦，你知道吗？你刚睡又被叫起来，你刚睡又被叫起来，那真的是一件非常非常痛苦的事情。其实我觉得就是说，其实打呼有的时候也不是自己愿意，然后也不是自己能够控制的嘛，对不对？但是呢，你就又其实也是一个体贴对方的心啦，所以就会都跟对方讲说，你如果发现我打呼没关系，你把我摇醒。对。那因为只要一摇醒又会睡着，对不对哈？所以你就会常常被吓醒跟摇醒。实际上我这算运气很好，很多人只要被摇醒，他可能就睡不着了。我们不是，我们被摇醒之后，我们还可以再继续睡。所以我太太很受不了我这一点，就是这样。是，所以其实我觉得就是说睡眠其实有各种各样的其实也有很多人也是因为睡眠的这个状况，导致说呢两个人的婚姻关系呢就后来越久了之后摩擦就比较多了好，那其实不管怎样，其实睡眠重要在哪里呢？重要在其实我们全身的这个细胞其实它都能够排毒，比如说皮肤，对，我们可以流汗，对。那眼睛我们可以流眼泪，对，好，那嘴巴可以流口水，其实就是说我们可以借由很多种的方法啦，哈，就是说你能够做到很好的一个排毒。对，但是有没有人想过，就是那你的脑呢？对，脑要怎么办？对，所以很多人在讲，为什么你没睡好，有可能会导致阿兹海默，或者就是说你会有这种长期失忆，对，失智。这样子的一个状况，原因是因为在研究报告里面发现了会有坏蛋白的累积在我们的脑里面。没错，那这个东西就很像我们常常看剧、韩剧、追剧的时候，他不是会去照核磁共振出来的那个片子，你就会发现你的脑就长得像核桃一样嘛，你会有一块突然白掉了。对，那白色的区域它会越来越大。追剧就是有这个好处，会有一些医疗资讯能够看得到。那这个东西就是所谓的坏蛋白的堆积，对，就造成侵蚀到我们正常脑细胞的一个位置跟范围。是，所以你就发现到你的脑事实上是在萎缩的。是，那这些东西要如何能够让它清洗或能够洗刷，能够把它冲刷得掉呢？有研究报告就讲，要靠你的深层睡眠。没错。当你深层睡眠的时候，可能是你的脑髓液或者什么，还有一个专业的名称，它就会像我跟大家形容医生在讲，它会像瀑布一样，从你的脑里面快速的刷，把你这里面脑所堆积的不好的坏蛋白洗刷掉。对，这件事情非常的重要。是。所以不要再被吓醒。对，不过确实，主持人你刚才提到这个东西，我也想说，我们的脑的结构本来就是一个非常特殊的。其实它真的跟电脑是非常非常类似的。是，你会发现到你的电脑每次开机关机，如果你是用正常的程序在操作的时候，你这个电脑不容易坏掉。对。可是你每一次都是常常的就是快关快
开，然后甚至把它就是我们讲说 shut down， 就是不正当的关机的时候，你就发现到你的电脑就很容易出状况。其实这个状态就很像我们刚刚讲的，只是说是助眠，对，但其实很多人会吃的是安眠药，对，因为是真的睡不好，他就强迫他休息了。对，那我觉得吃安眠药有时候也是一个很不得不的一个选择，因为你真的要让你自己睡着啊，对，要不然怎么办呢？其实我发现我这种朋友真的是蛮多的，好像其实我们在媒体工作，那特别又是广播有时候我们的那个发射器，或者是说它有任何线路上面的一个问题，然后呢，你就会发现那个工程人员他随时他的手机要开着，不像我们呢还可以说下班时间我就不收 line， 对，或者就是我就要把我的网络关起来，不要让那些声音吵到我。他们不行，随时只要电话响你就得接。现在诈骗电话又特多，那你要怎么办？对不对？好，但是所以他就常常睡眠会被中断。那他就很明显，因为他男生，然后大概52还53岁，他只要一睡不好，他前一天都没睡，他隔天来的时候，我没有骗大家，全脸的皱纹爬上脸，好明显。那他就说他一定要靠这个安眠药。对。从一天吃1颗，是到他后来吃2颗，哇，越来越重。他有的时候来还会说：“我完蛋了，我怎么了？”他说：“我吃了2颗，我还是睡不着。”对，你知道那个状况真的很严重，所以开始就有一些人，我在这里要强烈的跟我们的听众朋友讲：你去看医生，你搭配安眠药，这都没有问题。对，但你千万不要第一件事情私自加量。对。从2颗睡不着变4颗，对，好，还有一些人很危险，他配酒精，特别又在这种天气冷的时候，那是危险中的危险，是千万不要这么做。好，所以呢，就来说到了，当你是医生啦，当你是这种你随时要on call 好的这个工作人员，你如何能够让自己能够睡得好？那你睡不好，那不是很麻烦吗？所以呢，现在大家就有在讲有护脑的食物，是7大食物。是，我有时候我这样看一看我就想说，这一天如何？徐老师，你猜猜看，你先猜，你觉得护脑食物有哪一些？坚果类的。对，你答对了，有。那坚果类这是最普遍，对，平常大家需要。对，因为脑也长得像核桃，对不对？对，没错。有核桃有 omega 3，对啊，这个呢，他就说要有不饱和的脂肪酸啊，还有 DHA、EPA， 那有阻止这个贝塔类的，就是我们刚刚讲的坏淀粉的这个沉积。对。然后呢，再来就是你刚刚说的这个谷类，好像杏仁其实也很好，它有维生素 E 啊。好，然后另外呢，还有像这个全谷物啊，全谷物就是刚刚在说的这个，像有维生素 B 啊，就包含我们的脑神经传达物质啦，还有它会让你快乐的荷尔蒙。对，另外呢还有什么你知道吗？深色蔬菜还有维生素 K 叶酸哈，还有一样东西我现在看过了之后，我觉得我最喜欢的是巧克力。他说呢，这个巧克力呢，大家不要吃那个糖太多的，少一点的。对，好，然后它可含量，黑巧克力其实是这几年非常风行，这个对身体帮助的一个成分在里面。对，心血管非常好哈。那它的可含量80%以上，你情绪不稳啦，或者什么都可以吃，因为它含有镁好的这个物质。另外呢，就是所有的莓，就是草头字的那个莓 berry 类的，蓝莓、红莓、覆盆莓啊，这些的莓都非常非常的好，因为它抗氧化。再来就要喝好的水。是。帮助你把这些不良的情绪啦等等的把它的都能够排除在你的身体外面。听完的时候我都累了，想说天哪，其实确实不容易啊。真的，是。常说很多专家建议的，真的你要这么完整的能够去摄取到，其实真的不是一件容易的事情。对，所以其实徐老师那个时候就告诉我，就说其实在挪威这个地方，对，听说就有一个很厉害的东西。那我们现在先休息一下，因为我光是讲完了这7种物质，连我都累了。好，来休息一下，待会回来告诉大家，挪威的人他怎么样运用一个厉害的这个物质，那能够帮助我们。最新的研究发现，而且他们是诺贝尔得奖人数是仅次于以色列吗？以色列对，仅次于犹太人的。最多的一个国家，所以他们的脑到底怎么样保养？待会马上回来。刚刚
刚说到了这个在挪威的这个国家，对，大家知道其实以色列这个地方得到非常多的诺贝尔，对，全世界最聪明的民族，坊间世界上这么一个称呼，因为这个犹太人，他们可能是因为他们整个被灭亡国的关系，所以当然他们人民意识也很强，那事实上他们自己确实也非常的奋发自强，所以他们这个人民这获得诺贝尔的比例是最高的。那世界上唯一第二个国家，仅次于他们的，就在挪威这个国家。那挪威大家都知道，它接近北极圈。那北极圈最重要的就是它天然资源丰富，是，尤其是这个深海的鱼类。对，所以当这个国家，大家也知道，欧盟他们本身就是比较先进的，我们说这个已经是已发展中的我们不是发展中国家而已，是已发展的国家，所以他们本身的这个社会福利各方面的条件都比我们这个近代的这些我们说开发中国家好的非常多。所以在100多年前呢，他们就已经有这个意识了。我要照顾好我的国民，要从小孩子开始。对，在100多年前，他们就给小朋友一个福利，每天早上我给你一个营养品，让你直接由国家来供给，到学校去，老师喂你。然后呢，培养每一个小朋友到成长到这个大人之后，然后在国家的各种方面的福利待遇去培育他们。所以说，我觉得这个观念是非常好的。就好像我们说，现在大家开始有时候营养午餐这些东西，可他们在100年前他们就已经有这个观念了。那他们给小孩子吃的这个东西到底是什么呢？其实讲起来好像感觉没什么了不起，可是全世界我们现在已知发现的，只有这一样东西，它包含了全部我们该要摄取对脑有帮助的营养分。什么东西呢？各位有听过鱼油吧？鱼油有啊，有听过吗？你也听过鱼肝油吧？巩固眼睛，保护牙齿嘛。对，鱼油跟鱼肝油这两个最大的区别在这个地方。鱼油是要它的 EPA 跟 DHA， 是我们说吃鱼油会聪明，这是这个概念。那我们说吃鱼肝油就是巩固牙齿，对我们骨骼，保护牙齿发育，对，然后保护眼睛，然后对我们眼睛发育好。可是如果有一个东西，它既可以帮助我们，这个头脑长得好，对，又可以帮助我们的眼睛跟骨骼的发育都非常好，等于说两个的要素通通结合在一起，那是不是更好？是，就有在挪威就有这么一个东西，叫做鳕鱼肝油。所以它不是一般普通的鱼油，也不是一般的鱼肝油，它是鳕鱼的鱼肝油。是，它就有所有 EPA、DHA、Omega 3，那又有维生素 A、D、E， 所有鱼油跟鱼肝油所有的好处，它通通在它这个身上，全世界只有它有。哇塞，很特别。所以他们这个挪威政府就发现了他们独有的这一个鳕鱼肝油。对，所以在100多年前，就在每一个小朋友的时候，都用这个油来帮助他们。只要早上到学校，老师就喂你1汤匙，是，保养你的身体健康，是，对他这个教育智力的发展都产生很大的帮助。其实我要讲就是说，其实像这些特别先进的一些国家，你会发现他们对于油的摄取都非常的注重，包含了像挪威的鳕鱼肝油，包含了在日本他们的营养午餐里面也会放我们大家知道一些像谷维素很多的玄米油，会坚持一定要这样照顾他们的小孩。那台湾的话就是那个5个红圈圈的好啦，我们不要这样说但是你就要知道说，我们在这个部分的保养的确是输人家非常多，甚至还在用一些很不好的油。那甚至是说有的时候像营养午餐这些等等，还在讲说那我们一餐只要多少钱我们现在只有给小朋友多1罐牛奶就觉得已经好得不得了了但是其实呢，在其他的国家当中，你会发现它已经用非常好的这个成分，你看到每一天都能够有这样子的油固定的来做一个补充。那补充到的不是只有这个鱼油的成分，还包含了维生素 A、D、E。我想问徐老师的是说，为什么鱼肝油会有这些脂溶素的这些营养啊？其实各位你去想象我们说肝脏，我们的身上其实包括人也是一样，其实我们身上最多的胆固醇制造就是在你的肝脏。所以肝脏是制造你身上好的油脂的地方。可是相对它也会制造一些坏的油脂的地方。所以我们说好的胆固醇跟坏的胆固醇对我们心血管造成很多的影响。那我们当然希望好的，不希望坏的。那包括鱼肝油也是一样，鱼肝油当它利用一个好的萃取技术，
它可以，大家都知道深海鱼类尤其是这个所谓的大型鱼类，它是这个食物链的末端，它坦白说我们比较害怕的是它重金属的残留。对。所以当初这100多年前，我就说他们就发明出来，这个也是相当不简单，就是有个药师，在挪威的一个药师，他就发明了用蒸馏法。各位去想鱼肝里面是它富含油脂的一个脏器，它利用蒸馏的方式，把我们需要萃取的成分把它蒸馏出来。那蒸馏大家都知道嘛，比水重的东西它就会沉在下面，比水轻的它才会浮上去。油脂就是这样子嘛，油比水轻嘛，所以油会浮在水上面。那如果说你的里面的元素又是更重的话，它也是一样，它挥发不起来，所以就把你的重金属跟这些有害的物质就排除掉。我懂了，就是在一个透明量杯里面，你会发现重金属物质它是沉在最下面，然后再来中间可能是水， 对不对？最上面一层是油。那我们所吃的这个鳕鱼肝油，其实就是我们最上面的这一层，对不对？它透过蒸馏过后，最上面的这一层，是，所以它完全是要我们所摄取的这些营养素，维生素 A、D、E 这些 Omega 3，这些 EPA 跟 DHA， 是，它通通都在这个里面。所以它整个我们这一次是跟挪威做这样最好的一个配合，它是挪威原瓶原装原罐进口到台湾来，我们中间不做分装。其实有的时候像油的这种东西，其实大家有没有印象？早在几年前，台湾呢常常会有验出塑化剂，对，很多人不知道说，奇怪了呢，我买的油都已经是玻璃瓶啦，那为什么还会有塑化剂呢？原因是在那个玻璃瓶瓶口不是有一块倒油的地方吗？对，那个地方一过来的时候很容易会有，对，所以呢，那在如果说你又是用分装的，对，或者就是说呢，你可以把它弄成胶囊的，对，你当然它被变成污染的这个状态，几率会比较高。几率，我们不是说一定会有，可是它比例上会比较高一点，稍微啦，风险真的会比较高一点。那你如果能够原瓶原装是太厉害了耶！而且我们还可以追踪到它的生产履历，生产履历也有。这个鳕鱼在哪边捕捞的？整个生产的过程，然后多久完成的，它上面都可以有这个追踪履历可以去追踪的。哇！所以我必须去讲，挪威他们这样一个先进的国家，他们所制造的东西是非常负责任的。所以它的相对它的产季也非常的有限，每一年就是固定的那个产季，而且我们是做友善捕捞，它整个契合整个这个大西洋公约组织里面的一个规定。是曾经我们在前几个月的时候严重的缺货，因为它就是要原装进口。对，他就是要坐飞机坐船过来的，是你真的要快也没办法，所以造成一段时间真的是完全中空，就是这个原因。其实我觉得大家现在对于就是说这个欧洲国家或者欧盟在这种环保或者就是说在对于尊重大自然生态的这件事情上大家都能够有所理解啦，包含就是说看我们自己的车子里面有没有一些内装，它也会用环保材质，对，鞋子的鞋底也是，大家都会觉得我今天如果能够对于地球的污染更少，对大自然的破坏生态越少，当然就是越好，我们越喜欢这样的东西。所以你看像挪威，它也不会给你用塑胶瓶它就尽量希望是玻璃瓶。那当然在这个鱼类上面也要特别的来留意。对，今天如果这样东西它是那种破坏生态的，那当然是不行啊所以呢一定是要特别在鱼种上面大小上面它是要友善的做一个捕捞才能够 OK， 对不对？这是永续的一个方式。是，你不能连那种很小只的你就给人家捞起来，对，那以后怎么办？那完全就破坏掉了。对，是，所以呢其实在挪威这个地方，它对于这一些的这个管制啦跟保护啦，其实呢大家都能够非常的放心。没错，因为我们真的最怕就是这个，没错，就是你吃进去你对你自己好，对，破坏了全世界这样真的不行真的不愿意见到了。我们都愿意这个地球大家都尽一份心力，真的是没错，是。所以呢就来说到了这个已经是有多少年的历史啊？160年。哇，160年，160年，真的是相当有历史背景的一个公司。那它这之所以这么样子能够在世界上能够这样子存活，我们这样讲，160年的企业能够存活，真的就是因为它的用心，是，而且加上这个东西，真的是对身体健康的帮助非常非常的大。好，所以来跟大家讲了就是如果你呢对于我们这个想要了解的话我们的节目咨询专线，因为节目刚开始，我觉得呢要跟大家多宣传一下我们的节目专线是0800-070-339 0800-070-339。那这个鳕鱼肝油有多好呢？等一下回来，它包含了像这个
侯丽芳侯姐。对，我记得她吃的好像也非常好，待会回来跟大家分享她的故事了。刚刚呢，来跟大家说到了，就是呢，鳕鱼甘油在挪威这个地方已经有160年的历史哦。那用这样子的一个方式来补充到保护我们的脑，所以小朋友从很小开始哈，他在学习的时候呢，能够注意力更集中。没错。所以呢，诺贝尔得奖也比较多哈，你就会发现那真的是厉害，仅次于以色列哈。所以呢，有的时候想一想，真的会觉得，你看人家这种欧美国家这么重视，然后日本也很重视他们的小朋友在吃油的这件事情，因为我常讲油真的是像一颗老鼠屎。对，你如果是不好的油，你是坏了一锅粥。是，你不管在用任何好的食材，你只要油是糟的，对，你吃到每一个都是，你每一口都是，它沾染了你所有的这些菜肴，所以油真的是太重要了。所以呢，来说到就是说鳕鱼甘油，听说侯丽芳侯姐也吃得非常好，对不对？其实侯姐真的她跟我们分享这个故事的时候，我们也非常非常感动，因为自己的母亲是常年的失智，所以她为了要照顾她妈妈，花了很大的心力。可是最重要的是，她之前她的亲哥哥。早年的时候，他哥哥其实是空军退役下来的，其实飞官，他的身体状况其实非常好，可是就因为一次打羽球运动，打羽毛球，心肌梗塞，突然的就人就走了。我觉得现在最怕听到这个。对，那其实后来就检查出来，他们家族有这种心肌梗塞的这个因子在，所以他也一直很害怕。他会步上他哥哥这样子的一个方式。其实像刚刚徐老师在讲，那个侯丽芳侯姐的妈妈是失智，其实失智也是会有家族的遗传，对，这件事情也非常的重要。所以就是除了在脑这边的一个保养之外，另外还有心血管上面的问题。因为我们都知道嘛，吃好油排坏油，这个是已经现在大家普通有的概念了。对，那只是确实 Omega3是对我们心血管帮助最直接的一个油脂，因为我们 Omega 有分3、6、9，其实 Omega3是对这个心血管帮助最大的。那 Omega6 是对身体伤害最直接最强的，就是我们一般的沙拉油、大豆油这种。所以我们一般说在煮菜的时候，尽量在减少用这种 Omega6 的这种油脂。是。那在台湾有比较好一些的，有时可能用到Omega9。对。啊，9的话有另外的一些作用。那现在这个鳕鱼甘油它里面最棒的就是什么？你投了凉拌，你再拌沙拉，或者是你裹面包。你可以直接在上面，你就直接这样子配合，效果很好。所以像现在大家流行吃的这个温沙拉，对，就是说你的沙拉，因为有的时候吃我们会觉得有点寒，所以我们现在会加一点热的鸡腿啦、鸡胸肉啦，或者是烤鲑鱼啦，这上面的时候我们再淋一点点这个鳕鱼甘油，没错，非常棒。我现在做大家搭配，效果非常好，而且它的味道，我要强调的是它的味道。我们以前很多小朋友会害怕吃鱼油或鱼肝油，就是什么胶囊状的，你吃完之后那个满嘴那个味道。旁边隔壁10里的人都闻到那味道，除非你非常喜欢鱼腥味。对，可是这鳕鱼甘油它完全没有这个味道，它有非常清香的什么莱姆的味道。我要跟大家说你知道莱姆跟柠檬的差别吗？柠檬会酸，莱姆会香，所以我觉得那个莱姆放到那个鳕鱼甘油里面的时候，因为这好东西，所以薛老师有跟我分享。我自己在吃的时候，我其实非常惊讶，因为呢，我觉得在喝那个油其实一开始都会有一个心理负担。其实每个人都会有心理负担。对，你是觉得要喝油，感觉很特别。一开始都是那个你知道橄榄油，然后很多人大家不是都说橄榄油你其实这样生喝最好嘛，然后能够帮助你。我其实那时候是为了要瘦，然后就好，或者是说你吃好的油会帮助你那个的时候能够咕噜咕噜这样子的那个感觉好像好。可是呢，你就会觉得那个油要进到嘴巴的时候，你就会觉得这感觉真的会有心理障碍。对，但是鳕鱼甘油我跟大家说非常好吃，那味道真的非常好，因为莱姆很香，对，所以你在吃的时候你会感觉你很像在喝那个莱姆汁，对。然后呢，你完全没有那个油的感觉，对。然后你会觉得哇，这是怎么那么清香啊？甚至那个徐老师跟我讲说，一天不用多大概呢就是只要1个汤匙就够了。那我第一次喝讲说，天哪，这是油吗？这是口感也太好了吧！我还继续喝了第2匙。后来我又研发出了一个方法，之前不是很流行那个防弹咖啡，然后呢，那个防弹咖啡的时候我觉得太麻烦了，因为又要挑选什么椰子油，然后又要干嘛，然后要把它打成什么有泡沫干嘛。我还想算了，我就直接把那个油
倒进去那个黑咖啡里面，我发现非常好喝。后来我也是听主持人这样讲，我自己才去也是去试，我发现到两个最大的差别在哪里？因为发现到防弹咖啡非常难洗，那个杯子油腻腻的，很恶心。是。可是你这个咖啡跟那个鳕鱼肝油配合在一起，味道好之外，效果好之外，那个杯子啊干干净净的。对，而且重点哦，你知道那个喝的时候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这两个合在一起，它会带出咖啡豆原本比如说木质调的味道。如果你再加单品咖啡，你可以试试看，真的什么耶加雪菲或者什么更厉害的啦。我知道我们的听众朋友比较研究的人真的可以试看看。对，它会带出你这个咖啡豆它原有你是果香调的啦、花香调的啦、木质调，它都会带出来那个原本的味道。第二个是我发现你喝的时候比较不刮胃。没错。你比较，如果说你早上有时候因为我们忙或赶，你没有吃东西，你就直接喝咖啡，你会觉得有一点胀气或不舒服。可是因为你加了鳕鱼肝油，你就会发现说，很舒服哦。真的非常舒服的。我们就说假设了真的有时候因为繁忙，你为了来不及吃早餐，对，你早上先喝一口这样子鳕鱼肝油，对你胃肠的帮助辅助效果也非常好。就像那个我知道有一个饮食专家，好像李宇凡是。对，然后他就自然营养学专家，对，他就跟大家讲说，你早上起来的时候，第一口你千万不要再去吃什么淀粉面包或者配奶茶，你第一口应该吃的是油，因为当你的油一下去了之后，会叫醒你肠胃道里面的贲门，贲门一醒了之后，它开始这样子会收缩，收缩之后呢，你的胃酸开始分泌，你就可以开始吃你正常的食物。那当然，接下来你是吃蛋白质更好，所以如果你有胃食道逆流，或者是你有任何肠胃问题的朋友，你一定要很注意，你早上醒来的第一口你吃了什么东西，你不要再用淀粉了，那个真的是很危险那其实你用好的油下去，你会发现你好像整个细胞都醒了耶。真的是这样子而且侯立芳侯姐还跟我们分享一个东西他说他那时候也是想说这个油自然这么好，他那时候因为他到秋冬季节的时候，他的皮肤也会比较容易干燥。当然我们不是鼓励大家都往身上抹了可是侯姐有分享，她说她就涂在她的皮肤上，她发现到吸收比我们一般她用的那种保湿的那种保养品效果还要好，直接吸收。是因为天气冷或者是说有时候我们会冬季干痒，对，那时候你这样涂一涂，我也有朋友他就说呢，他这样涂一涂之后，他发现他用面纸他想看你吸收好不好，对，他面纸一按下去都不会完全不会有油的感觉，不会有油印，对不会有残留，所以皮肤很快的就吸收了。所以他就说哇塞，鳕鱼肝油这样东西真的太棒了。我再教大家一个，如果呢你们家的小朋友你让他这样喝，你觉得说他好像还是有点抗拒的话，假设啦你就把它抹在果酱里，对，它会带出那个果酱原本的果香味然后呢你把它跟果酱掺在一起之后，你涂在那个面包，你会发现这样吃的营养成分高很多。没错。然后我还有朋友的那个小孩，他就说呢，吃了之后上课注意力也比较好，比较集中。很多这种案例是，然后对小朋友的帮助真的非常非常直接。我拿给我那个空姐朋友，对，他就说他平常不是都吃很多这样有关于助眠的东西吗？他说他不知道是不是因为这个油的关系，他发现他睡前喝也让他的身体比较舒服，然后他比较好入睡。当然不是说你马上吃这个你就比安眠药还好一觉到天亮，不是，因为大家去想一个逻辑所谓的 EPA 跟 DHA 它就是我们细胞膜最重要的一个成分，是。那我们其实大脑最缺少的就是什么？营养素，是帮助它能够去做一个修复跟恢复正常的功能。刚好这样子的一个油脂能够直接补充。各位，你去想，你看过猪脑吧？对，猪脑就是非常油脂丰富的一个脏器。其实脑里面就都是油，最需要的真的就是油。所以呢，其实大家在做这样的一个补充的时候真的是你会觉得你全身上下，我们就想说再好的跑车你也要搭配好的机油。对，所以呢其实你的身体对真的是需要好的油。对，那你好的油之后，他就说第一个他真的比较好入睡，第二个他会发现就算他吃了，很多人都会说他吃了安眠药吃了什么
隔天起来他的精神状态很恍惚，非常差。或者有人熬夜，对，熬夜了之后你又喝了过多的咖啡，你隔天真的也是跟宿醉没有两样哦。为什么？因为严重脱水，对，你的脑好像撞墙一样的那种感觉。是，所以当他用好的油的时候，他发现比他去喝2杯咖啡效果还要好。对，所以要跟大家讲，另外还有一个最重要的，现在大家最担心的就是在晚上睡眠的时候，因为现在温差很大，睡眠的时候脑中风。对，这件事情你用好的油，用来自挪威原瓶原装进口的鳕鱼肝油，能够帮你做到最好最好的预防防护，真的没错。真的，所以才会说侯丽芳侯姐告诉大家一定要用好的油来做一个补充。那它是原瓶原装，徐老师你有算过，如果它换算成胶囊可以变几颗？真的，我必须讲，我们真的是非常有诚意。这一个瓶装250ml，我如果换算成胶囊，我可以做500颗。哇塞，你知道500颗有几罐吗？对啊，500颗30颗算1罐，大概就可以到10几罐。对，一罐呢卖2000多，哇塞，那个差太多了，那真的是暴利。所以我们说真的是非常有诚意的，用这样的东西回馈给我们的一个听众朋友哈，真的，大家的来感受这个东西真的可以对你的健康帮助非常非常的直接。因为呢，其实在我们的节目当中，我们没有办法跟大家讲太多，但是呢，我可以给大家一个咨询专线。那其实徐老师呢也非常想要当大家的好朋友哈，那他自己也会有一个非常棒的这个医疗团队，大家都很就是你若打电话来啦，都会很热情的来接。对，那电话可不可以给我们？0800-070-339 0800-070-339 0800-070-339 0800-070-339，欢迎大家都能够打这个电话。对于我们节目当中的内容，想要多所了解，都能够打这支电话进来咯。非常感谢我们的徐老师，谢谢大家。